恭请。佛说舍卫国王十梦经，恭请。佛说舍卫国王十梦经，恭请。佛说舍卫国王十梦经。水相赞，先天真水，净洗灵台，杨枝一滴洒尘埃，涤秽消灾，香焚宝鼎，气达先天，微光选鹤皆祥烟，降见此心前，释迦如来，牟尼世尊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东华教主，西域圣师，弃皇宫之富贵，爱雪岭之清高，炼成摩尼珠，光照大千世界，尊居兜率地，得披亿万生灵，大法东披，无不精修波罗蜜，梵呗西来，贤之皈依无上道，登传万世，佛日常辉，法纪千秋，黄土巩固，三界大师，四生慈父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释迦牟尼古佛，慈悲广化天尊。佛说舍卫国王十梦经，本卷文如是。一时，佛在舍卫国经舍，时有国王名波斯匿，夜梦时事，一者三辅罗，两边辅吠，气交往来，不入中央空府中。二者王梦见，马口一时，尻一时。三者见大树生花，四者见小树生果，五者见一人切绳，人后有羊，羊主食绳。六者见葫芦坐金银床上，以十金银器。七者见大牛母还从独子受乳。八者见群牛从四面鸣走来，相趋欲斗，当何为何，不知牛处。九者见大杯池水中央着四边青。十者见溪水正赤，王梦即觉，恐怖魏王国极深，明日即照，左右群臣及诸异道人，我昨夜梦见时事，谁能解之？有异道人言，吾能解之。孔王闻之，即不乐耳。王言，便说，如卿所知，异道人言，王当亡国极深，王大惊怖不厌否？异道人言，可厌。当杀太子及所众夫人及其库藏，皆烧用慈天，王能尔者，可得无他。王闻道人语，愁怪惊愕，忧亦不乐，却入斋室，思为世事。王有夫人名曰魔力，就到斋室中问王何以骤入斋室，颜色不合忧乃耳，谁有过于王？王对曰，汝莫问世事，但汝不切耳，非汝所知。夫人说言，我是王之体，给缓当相告言。王便为夫人说言，我昨夜梦见时事，吾问道人，解梦如是，甚惶怖，不知何告。夫人言，莫愁忧也，譬如有人买金魔柱石上，好物自见，金佛尽在经舍，可往问佛，灾怪悉可知矣。王明日即召左右贤臣数千余人来诣佛所，稽首佛足。王言，我昨夜所梦实事，愿佛为我解说之。佛告王言，甚莫愁忧也，王所梦者乃是后事变现耳。佛言，王梦见三辅罗两边辅吠，气交往来，
不入中央空府中者，后世人不复。公己贫穷亲礼，及诸孤独，两父自相愧疑。王孟见是遗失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，马口一时，尻一时者，后世大臣常立，廪食于官，赋食于民，屈直者一时。王孟见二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大树生花者，后世人年，未满三十，头当生白发。王孟见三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小树生果者，后世女人，年未满十五，当行驾抱儿，不知惭耻。王孟见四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一人切绳，人后有羊，羊主食绳者，后世女人，夫当从役。若行假犯，父在其后，将男子与共同房，食啖夫财。王孟见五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葫芦好，金银床上，以十金银器者，后世人贵者当贱，贱者当贵。在上坐食，食饮众味，君子食糟糠，小人食精粮。王孟见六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大牛，还从独子受乳者，后世人母，当为女作媒，将他男子与女同房，母守门户，捡取财物，以自己活。王孟见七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群牛从四面鸣走来，相去欲斗，当何为何？不知牛处者，后世贪淫，多处束缚。王及臣民，长者皆大欢喜。当来今世，当耳不耳，须臾之间，云便解散。尔时，故见奇怪，欲令人畏。天地之尽，解不复贪淫，守其慈心，除之其害。王孟见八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大杯池水，中央着四边青者，后世人在国中，不敬长老，当敬边国少年。王孟见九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孟见大西御水正赤者，后世人大臣常立，所欲不知止足，兴兵聚众，更相攻伐，当杀人民，流血正赤。王孟见十世者，正为失耳。王莫恐莫恐，于国于身，妻子皆无他，是孟者，皆为后世方来之事。王及掌柜言，得佛教，心即欢喜。如人持小器受高，高多器小，更求大器，得大器更受之，即安隐不恐。王及稽首再拜，前以头面，着佛足而去，还归于宫。众赐正夫人，皆夺诸宫，大臣俸禄，不复信。诸婆罗门语，佛说舍卫国王石梦经中。